我要一撕就烂的。那要不你看这种。太好了，给我两打了，谢谢。谢谢你啊。为什么？哎，你别管了。哎，妹妹，这里从 A 到 G 都有，哎，适合你。你现在就啊，但是等肚子大了呢，就不停的升级了，现在就可以买了。以为有个莲蓉包，谁知道是个馒头。什么？没事啊。一个家，根本从头到尾都是假信号，两个半月没来，我以为肯定有了，就告诉他了，谁知道一拿到报告才知道。那你有没有告诉他？我哪敢告诉他，我怕他说我骗他结婚。那倒是，要不这样，照样结婚，肚子能多快就有多快的弄大他。才两个月呢，男人哪有心思帮你算嘛，预产期你说什么就是什么了，他不会记得的。那倒是。喂喂喂，哇，这个肚子就别跑嘛。好漂亮，两位看婚纱。是啊，这边请。小姐，我跟你说了多少次了，这种长婚纱可以遮住你的象腿，我让你多进点货吗？我说那么多次你也不写下来。嘿，亲爱的亲爱的，你们想来拍婚纱照啊？是。我早说了，婚纱照不结婚也能照，同性也能照的。哎，这套，那里面真空，只有吊带，八折。我真空。哎呀，自己人不是你干什么哟？大不了这样，你买裤子送你吊带。其实他，哎呀，有人会不怕误会。那原来呢是这样的，那现在这样。哇，婚纱能便宜吗？那，你长这么高，穿这件漂亮啊！哇，好漂亮啊！我穿婚纱。老实说，如果我嫁得出去，我也穿了，你看多漂亮啊！那一句话。头纱、胸花、花球全都送给你们。你说的啊，一言为定。宝宝，哎，我是帮你省钱嘛，乖乖的。试衣服去。这样的妆，你说你要的婚礼要潮要酷爆吗？这是什么摄影师朋友啊，给我们穿这样的衣服，潮吗？酷吗？爆吗？这是什么摄影师朋友啊，让我们在这种地方拍照，潮酷爆吗？他叫什么？夏永浪。今天状态马马虎虎，小梅，一会儿帮我多放点烟，现场飘渺一点，背景抽离一点，感觉再实在一点，好不好？哦，哇，今天这么漂亮，是吗？拍张照好吗？摆个姿势，开工。你们两个摆个姿势，对了，再硬一点，硬一点，很好，来吧，再给我一些，没错，很好。Yes， 宝贝，来吧，这么做就对了，对，很好，好极了。两个头靠近一点，近一点，对望，对望，两个人对望，但是眼神不要接触对方。Yes， 为什么总是觉得少点什么，差什么呢？喂，新郎，把灯笼拿走。哦，好啊，来来来，加油啊。哦，新娘，把个姿势，硬点，再硬一点，弯腰，向下弯，再向前弯一点。对了，笑笑笑。对了，阿胜，把这纸给他。新娘，拿纸。对了，对了，非常好。对了 ，yes， 就这样，靠近，两个人甜蜜。对了，很爱对方。yes， 非常好，头贴着头，我喜欢，我来了。yes， 哎，我们自拍。有有有，在这里。哎，我要拍半身。哎，看这里。王八蛋，你是不是耍我？耍什么呀？你是不是不想结婚？事业不用找个这么烂的临时演员虐待我。他烂了，再烂也没你烂。
人家怀孕你也怀孕，但是胸也没大也不吐，你才叫烂呢。干什么想骗我跟你结婚呢？不是想骗我一辈子吧？那就别结了。我没打算结婚哦。不结了，不结了，不结了。八婆，莫，我八婆家小子，你家在那边呢。喂，老婆，回到家了吗？早到家了。今天是你生日，我们大搞一场。大你个头啊！我自己会搞了，不用你搞，你快点回来吧。大家都说啊，今年赶着生龙宝宝，全港医院都没位子了。今年赶不上，明年再生喽。那不行哦，今年生就是龙，明年不是生蛇。生蛇？那不成妖怪了？我那很痒的。喂，记不记得那个什么同学会的晚上，罗有兰啊，把自己整成像那个高海宁那样，眼耳口鼻胸啊、屁股啊，全都整过了。哎呦，他说去那个什么深水埗针灸减肥啊，照我说啊，肯定是吃了胎盘才弄成这样。什么呀，他去了韩国一个月啊，回到香港一下飞机啊，就让入境处的人给扣了。为什么？样子完全不同了啊。对了，难怪那天晚上看到他那双死鱼眼呢，这样的，哎呀，已经合上了。你知不知道新技术啊？是什么？听说啊，在这里呢开一刀，然后呢把那些皮收收收全收进去，这样的话就算你熬几个通宵，你多困呢，眼睛都是这样的。哎，这还不值呢。听说他跟那个整容医生说要反地心吸引力，所以呢医生就掀开他的上嘴唇，然后把两个脸蛋呢镶在他的颧骨那里。记不记得就是在酒店楼梯他失足摔下来吗？是是是，这好疼好疼好疼。哎呦，他撞到鼻子呢。哎，白娘，帮我开个门。Madam 帮你开门。哎呀，我手没空嘛。好 ，Thank you 了。云，惊喜啦！来呀，宝贝，来呀，宝贝，来呀，宝贝，坐。谁？车主们，很抱歉，对不起，拜拜。袭警！怎么回事啊？喂，你没事吧？你怎么了？什么？会不会是你老公啊？哎呀，看上去真的挺像你老公的。你什么时候见过她老公穿成这样？哎呀，不是啊，我说很像她老公的身材。不会的，我老公有钥匙，自己会开门的。这个是我家，我一定有钥匙了。哎，亲爱的，不妨碍你们，我回房间了，拜拜。先别走，说个惊喜听听。说啊，金吗？不是，正经一点，好好说，来吧，宝贝。来吧，宝宝，装什么傻？好好说，来爸爸这儿，来爸爸这儿，从头说一遍。你装什么啊？抓到了，惊喜吧，姐姐。拜拜，拜拜，他真是太厉害了，限量版的套很难买，真有亲戚，有时间教教我。让我们看看你的收藏吧。我的屁股很疼啊，对不起啊。又不早说，又有奇景了！扯旗山一夜积雪，2012年末日异象又多了一单。我不开。加水，田鸡过马路，现在太平山也有雪。我去看，我去看啊！干爹，我不是小黑，你怎么来这找我？我叫你没来这，查电表的。干爹，我认人。这么晚还有人查电表啊？就是。喊呐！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你找我什么事啊？九龙塘很多警察说扫黄什么的，酒店看我一个女孩不让我住，把我轰出来了，我不知道去哪里，我好怕啊！哎呦，我更怕！我老公不说谎的，有闭路电视。哎，我给你点钱，你一会儿呢再找另外一间酒店住就行了啊。对不起啊。其实我也不想麻烦你的，我在香港有男朋友，但是我找不到他。你是我香港唯一的亲人，如果你不管我，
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。要不我跟干妈说。你跟干妈说得通啊，早就当律师了。哎，我先把你送酒店再说吧。嗯。那你还不开车？没带钥匙。喂。啊！是不是找钥匙？谢谢老婆。老婆，因为我忍不住了，我真的要说出来。前几天我在酒店扫黄，看见你老公找小姐，那个女的就是她。我说完了，我走了。喂，刚刚才开始你就走了？啊！喂，哎，不是应该有故事发生吗？看什么呀？明天看苹果弄新闻呢。老大要得小三了。真对不起啊。不用说了，打上律师信吧。我是小红啊。哎，别说了，走吧。小红，站住！老婆。他没有错，他真是我们的养女，是你不相信。今天我也不知道怎么会搞成这样。姚明，你这辈子不说谎，今天你全说了，滚！干嘛？干嘛？干嘛？回家干去！干妈呢？你就叫成了干嘛？这回死定了。Welcome to Ocean Paradise， 干杯！你喝。哦，这个地方这么漂亮，起好中文名字了吗？中文名字没起，你有什么意见呢？嗯，不如叫海洋剧场啊。我去一下洗手间。要不要我陪你？不用，你忙吧。要不叫海天堂吧。Ocean Paradise 叫海天堂。小胡子，你搞什么？这种叫做沙滩上的海龟。正沙滩上交配的龟，加上环保龟产的龟提炼而成的。我们敬龟杯，口臭都没了。这杯就是长岛冰茶，火麻仁。妈妈说华肠通便。龟苓茶，冰冻的。脸色好一点，心情好点，再度发育都不知道。干杯！嗨，怎么又是你？你来干嘛？为什么每次见到你，你都不笑呢？我为什么要笑？有什么好笑的？因为我喜欢看到你笑。我答应你，以后你不开心，我马上就哄你笑。就试试看好了。这位请。人渣！我一会儿回来。走吧。给人家拿一杯呀、啊。小姐，没打搅你吧？不介意帮我拿着打火机吧？那顺便再帮我打着他吧。变魔术，老土，我知道。但还有什么更浪漫的方法？可以让我把这张纸巾还给你呢。嗯嗯嗯嗯，我来，谢谢。想当初我被那些坏人打得头破血流，全靠你给我。